我这听老爷爷一觉睡醒8点多了。这小孩起来了也不叫我，一个劲看电视，幼儿园的饭赶不上了，来给他做。算了，先给小孩做饭吧。尝尝山姆买的乌冬面好不好吃？我去，这吊柜里面赶紧关上吧。冰箱里还有一块牛排，就这玩意我平时都舍不得吃。这小牛肉一煎外酥里嫩的，你别提多香了。牛排出锅，昨天刚买的衣服，今天非得穿。现在小笋的饭量老大了，赶紧给小孩送去上学。学校门口一个人都没有，人家都上完1节课了，他才来。感觉这冰箱里全是破烂，简单洗刷一下，去逛超市。今天画一个从化妆师那学到的气质淡妆，快速来个底妆，再画画眉毛。卧蚕也是必不可少的，显眼大。这个也是在化妆师那种草到的可以3用的口红，像脸上太寡淡了没有气色，可以用它点涂在脸颊上。拍开就这种水光感腮红的感觉，嫩嫩的桃粉色很有光泽，脸一下就红润了，还不会破坏底妆。当然口红也是同一支，它这个好润好润的，爆水珠一样。嘴巴干干咧能涂出果冻唇，它里面加了很多精华，就跟润唇膏似的。嘴巴刚才还是瘪瘪的，现在都立体了很多。春夏我就比较喜欢涂109，很洋气的蜜桃粉色，就特别显白。几分钟搞定一个气质淡妆，关键它还不像别的唇釉一样会掉色，它这个喝水都不沾杯。哟，今天兔子口红真好的，回头多给你买这个的。行，走。还是逛这离咱近的麦德龙，小孩爱吃的海苔来1包，让孙总搬个气泡水。你瞅着没？这把差点又给腰闪了。苹果汁、橙子汁，再来2盒巧克力。香菜味的牛肉面我没吃过呀，尝一尝。这天太热了，回家熬个绿豆汤。胡椒酱、橄榄油、玉米碱水面包，酸奶也必不可少。答应小孩买的这个奶油，又买了番茄、蓝莓，还有个榴莲，又选了颗菠萝，又买了几个西柚。我真没感觉买啥了，花了800多。让孙总装车，逛了半天家试吃，嘴巴还是这种完完整整的玻璃唇，真的很持久。现在来沉浸式打扫冰箱。费了半天劲，冰箱又一键换新了，现在来给它填满。可算给冰箱收拾干净了，你瞅这样看着多顺眼。等会儿还得悄咪咪把这些调味料装进去，就这么地吧，散会。